残疾儿子被母亲放在绞碎机上。你走啊，你走啊，你走给我看好不好，你走给我看好不好。母亲本想借这种极端的方式逼儿子站起来，然而随着传送带的输送，儿子离死亡越来越近，可他却依旧坐着无动于衷。母亲无奈地按下开关，趴在机器上失声痛哭，然而下一秒他就愣住了，儿子竟然扶着栏杆站了起来，还朝着他微笑。他惊讶地牵着儿子的手，引导他慢慢走过来。所有人都不把你当普通人，你就做一个不普通的人。苏化伟从一出生就被诊断为脑痉挛，将来走路拿筷子都有困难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他的四肢都有不同程度的萎缩，听力也出现了障碍，需要佩戴助听器才能够正常交流。母亲感觉天都塌了，但他没有放弃，他一直细心照料着。在阳台晾晒衣物的时候，发现阿伟看着楼下奔跑的小朋友很是羡慕，手指还比划着走的姿势，他十分自责，恨自己没给他一个健康的身体，他只能加倍对他好，大了一些就把儿子送去学校，会耐心引导他开口说话，扶着他一步一步地上楼梯。尽管情况越来越好，他还是担心等他和丈夫走后没有人照顾阿伟，于是他又生了个弟弟一起照顾他。13岁的阿伟长成了大高个，但还是跟小孩一样，上个厕所都要跟母亲报备。在等待的期间，母亲问起了弟弟的功课，却发现宣传报上贴着伤残人士田径队的招新，于是他带着阿伟找到那里，却被告知要满14周岁才可以报名，阿伟的年龄还没到，只能打消这个念头。回去的时候正好路过田径队的训练场，出于好奇的他们进去参观，阿伟十分兴奋，看着他们训练一直蠢蠢欲动，一声哨响运动队的冲了出去，阿伟跟着也追了上去，原本落后一截的他竟然追上了，而且离第一名就差了一步，教练一眼就盯上了这个好苗子。他找到母亲直接邀请阿伟跟着田径队集训，丢下一句周一7点过来训练就走了。进队之前，母亲特意给阿伟剪好脚趾甲，叮嘱不懂就要问，也不要怕吃苦。阿伟觉得只是跑步而已，能吃什么苦，结果训练第一天他就知道自己错了，训练强度大到身体根本承受不住，而其他队员却跑得飞快，母亲拿水过来给他喝，却被教练训斥了一顿，还让他以后不可以再来训练场。一段时间的训练后，阿伟的百米成绩一直卡在15秒以后，而且他的平衡能力也很有问题，队员建议可以让阿龙跑第三棒，让阿伟跑第四棒，这样可以他们接力赛才可能拿到冠军。可原本跑第四棒的阿龙不愿意了，凭什么阿伟跑不好弯道就要跟他换，一气之下直接离队了。但他其实只是说气话，冷静下来还是想回来，好面子的他躲在围墙后不敢进去，却撞见了阿伟的母亲，才知道原来他一直躲在外面偷看阿伟训练，而且阿伟其实一直把他当成榜样，这让阿龙非常羞愧，于是他鼓起勇气进去，直接拿起接力棒追着阿伟让他跑。在他的不停追赶下，阿伟竟然跑出了14秒的好成绩，这让所有人都雀跃不已，而他们也踏上了前往奥运会的路，希望这次可以一举夺冠。残奥会上一声枪响，运动员们如箭一般的速度冲了出去，把接力棒一棒一棒的传给队友，最后一棒的阿伟发挥出了超长的水平，超越了一个又一个对手，最后以一步之胜成功夺冠。他们看着大屏幕上的第一名，兴奋地比着第一的手势，抱在一团欢呼呐喊，而观看直播的母亲激动得泪流满面，阿伟终于从一个人人看不起的残疾孩子变成了为国争光的冠军。阿伟回来后，母亲还是像之前那样帮他剪着指甲，阿伟拿着金牌戴在了母亲身上，这份荣誉不仅属于自己，也属于一直悉心栽培他的母亲，他许下承诺以后要拿好多好多金牌送给他。此后阿伟也做到了，拿下了一块又一块金牌，这是他第三次打破了世界纪录，成为了当之无愧的冠军，获得了所有人的欢呼和掌声。他激动地跑到观众席前，跟母亲一起分享此刻的喜悦，这种胜利的状态一直持续到04年的奥运会。阿伟还希望多获得几块金牌，要把所有项目都报上，教练也相信他的实力，立马就答应了。为了加快速度，他还跟火车赛跑，而且在终点和母亲击掌时居然领先了火车一秒，这样优秀的成绩让他们欢呼不已，他们相信下次奥运会上一定可以取得更高的成绩。然而意外发生了，父亲跟人争执时不幸摔下楼梯，摔成了重伤，高昂的手术费和阿伟的训练费让母亲咬着牙打四份工，弟弟心疼他，于是把阿伟的金牌卖给同学，这样可以帮母亲减轻一点压力。但母亲知道后却大骂了他一顿，你知不知道你哥每一块金牌白凯来都是他的血汗，你拿出去卖，你丢不丢脸？对我最丢脸，我是废物，哥哥有用吗？从小到大你有没有照顾过我？
我也是你亲生儿子，你生我就是为了让我照顾我哥吗？弟弟的委屈和母亲的偏心，阿伟全都看在眼里。他不想因为自己让家里人闹得不开心，主动提出不跑步了，他要去打工。朋友帮他找了个送快递的工作，阿伟拉着小推车到处跑，但由于平衡能力差，又找不到路，经常迟到，而且他紧张的时候说话不清晰，顾客对他也是骂骂咧咧，但阿伟都忍下来了，因为每个月有7000的工资，这比他当运动员的补贴高多了。母亲不忍阿伟的运动天赋被埋没，他联系到之前找阿伟拍广告的经纪人，适逢下一届的奥运会即将举行，经纪人帮他接了很多广告。就这样，阿伟又重新开始跑步，教练对他的回归也十分欢迎，但他这么久没训练，水平下滑得厉害，于是加强了强度，还增加了很多平衡训练。而经纪人那边为了赚钱，也给他接了特别多的广告，拍完这个立马又要拍下一个，一个人掰成两个人，阿伟每天都累得苦不堪言。直到这天他终于爆发了，他只想跑步，不想做这么多训练，不想拍这么多广告。而母亲那边原本也是打算停了拍摄，但经纪人却说运动员的黄金期只有这几年，现在不趁此机会多赚点钱，等到阿伟将来退役了，也找不到什么好工作，更赚不到什么钱了。为了阿伟的将来打算，母亲只能答应继续拍广告。闭上眼睛，拿着喷雾一喷，那分外的男人怎么可以做臭男人？阿伟自信地说完这句广告词，却导演嫌弃他说的不够磕巴，只因阿伟是个残疾运动员，他们想让阿伟卖惨博取同情。阿伟觉得受到了侮辱要走人，母亲却叫住他，那你就应该听导演的话，导演叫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让你说的磕巴一点就不要太顺，笨拙一点，让你说的顺你才做不到吧。阿伟愣住了，他没有想到母亲居然这么瞧不起他。他强忍住泪水回去拍完了这支广告，但之后的广告不管母亲打多少个电话都联系不上他。母亲找到他，苦口婆心劝他，这都是为了他将来着想，现在多赚点钱，以后就不用担心没人照顾。就是你整天提醒我不是一个正常人，从小到大你做任何事都是因为我残废，你当初生小弟也是因为我残废，小时候你叫我跑步是因为我残废，你帮我接那么多广告还是因为我残废。但对于母亲来说，没有谁愿意承认自己的孩子是残废，但事实就是如此，是人们会照顾帮助残疾人，但会把罪过怪到孩子的母亲身上，因为是他生了一个不健全的孩子。那一刻阿伟才知道母亲有多容易，这些年为了培养他成才付出了多少辛苦，受了多少委屈，本想着这次奥运会可以拿回金牌为母亲争口气，结果母亲以为阿伟还在怪他没有陪同，从出生开始母亲都一直陪着他，母亲的存在就是他的定心丸。可这次奥运会上阿伟却没有看见母亲的身影，心事重重的他接连在赛场上发挥失常，不仅没有拿到金牌，甚至只跑到了第六名的成绩，这让他大受打击，在赛场上就忍不住哭出了出来。他想寻求母亲的安慰，却怎么都找不到他的身影。好在母亲没有放弃他，一把拿走了他脸上套着的塑料袋。我说了，照塑料袋是没有用的，用力哭不如用力跑。阿伟十分感激母亲的出现，看着母亲又如以前那般帮他剪脚趾甲，他靠在他身上，已经输了两场比赛的他心生胆怯，但母亲安慰他，害怕就输了一半不要怕。妈，你知不知道为什么小明跑得比火车快？是因为他有个神奇的妈妈。母亲的存在就是阿伟最大的信心，他们又喊着那句口号，一遍又一遍地重复着。有了母亲的鼓励，阿伟坚定自己一定可以成功。回到赛场上的阿伟拿下了耳朵上一直戴着的助听器，听到枪响的那一刻，阿伟内心十分坚定地冲了出去，带着从前的每一次训练的坚定，母亲的每一次肯定和拥抱，他向着终点冲刺，以过硬的实力拉开了极大的差距，成为了当之无愧的冠军，同时也打破了世界纪录，直至今日他依旧是第一的保持者，所有人都为他的胜利欢呼呐喊。他看着观众席为他的母亲比了一个第一的手势，他没有辜负母亲的期待，他真的做到了，母亲是神奇妈妈，而他也永远是他的神奇小子。